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导演为您带来的羊年最后一期视频。因为新年快要到了，所以说在这里呢要提前先给大家拜个早年，祝大家新年快乐。当然仅仅是我嘴上说一说好像显得不是那么有诚意，所以说呢我还是要来点实际的东西来给大家发一波福利。第一波福利非常简单啊，我会在我的新浪微博抽取五名幸运观众，每个人发100块钱的新年礼包，新年红包，对吧？这个参与方式也非常简单，就是关注一下我的新浪微博，并且转发一下本期视频的微博就行了。这个希望大家不要错过这么好的一个机会啊！这第一波，第二波福利呢，就是我准备把我心爱的表妹介绍给大家。我表妹呢，目前单身，而且是个大美女，大家可以去战旗 TV 搜一下屏幕左下方的这么一个主播名称"小蛋包月月酱"，啊，就可以有机会去接近他，对吧？这个我能帮助你们的仅仅是到这里了，剩下的还是要靠你们自己去多多努力啊。他的直播时间呢是工作日晚上的7点到11点。好，就不再多说，正式进入本期的视频。本期视频给大家带来的就是上期投票当中人气最高的两个英雄之一的这个鬼畜妖姬。这个英雄还是非常推荐大家使用一下的，因为我觉得这个英雄是当前版本最厉害的中单之一了。这个英雄厉害，不是因为这个英雄对线能力有多强，而是因为这个英雄他能够跟团队形成很好的配合。你想象一下，这个对面的打野看到你选了一个妖姬，他很难有那种强烈的想要杠克你的想法，因为太难了，想杠克死你太难了。而己方队友看到你选择了一个妖姬，就会想，哎，这个英雄好啊，可以跟我配合干人。通过我们这个聊天记录，可能你们也注意到了，这个狮子狗看到这个阵容就想了，对吧？我这把我就是想主要来中路，就是因为这个原因，在心理上先天性的就有一个巨大的优势。当然，想要玩好这个英雄，仅仅是这些优势是不够的，还是需要我们自己，对吧？操作比较到位，能够对这个英雄有个深刻的认识和理解。在这里我想先给大家说一下用好这个英雄最关键的一点，也是需要贯穿全场你都需要把握的一种心态吧，就是说你一定要足够无赖。什么叫无赖？可能很多人不太理解啊。无赖意思很简单，就是说只允许我输出你啊，不允许别人来输出我，这叫无赖。妖姬这个英雄对拼能力极差，但是输出能力却很高，很灵活。所以说我们一定不要去跟对面强行兑换血啊，对拼啊，对吧？一定要保证自己的安全，去打别人一套然后我就跑，秒掉你更最好，秒不掉你拉倒，对吧？风筝你就这样。好，这个时候我们看到野区两个人进行啊皇城 PK， 这时候我们率先闪现过来拿掉一血，然后跟一个小鱼人尝试 A 了他两下，发现对拼完全拼不过，直接回家，然后回到线上继续发育。我们有一个蓝 buff 还有一血，这波是赚的。从这就可以看出来了，虽说我们有双 buff 还是个远程，但是我们跟这个小鱼人对拼是完全拼不过的啊！这个妖姬这个英雄就是输出高，但是对拼能力弱，所以说大家一定要牢记这个需要贯彻全场的一种打法，就是要足够无赖。当然这个是一个比较宏观性的东西啊，比较总体的东西，我们还需要从细节上说起。就比如说对线期大家可以注意一下，有两套连招是用的比较多的。第一套就是一个 QW， 然后耗血，然后有机会接一就接一啊，没机会就拉倒，这么一套方式。这个方式优点就在于比较稳健啊，这个耗血能力比较强，而且也比较安全。当然这个方式也有缺点，缺点就在于你仅仅是起到一个耗血的作用，但想要强行击杀对面，用这套方法显然是行不太通的。为什么？因为当你给对面一个 Q 的时候，对面心里就会有一个想法啊，就知道啊你要来搞我了，就像刚才这样，他就可以用一技能躲掉我的 W， 或者说啊或者别的什么远程啊，我就直接往后退了，等我的这个 Q 技能印记消失之后啊我再上来。这种方式你想要强行击杀杠克人不太现实，更多的采用第二种方式， W 先手，然后接 E， 然后给上 Q， 这个就是第二种方式。这种方式，哎，这个时候打野来了，两个都是四级，我们注意一下，这个小猿身上只有1/3血，而且他刚才交过了 E 技能，我们直接上来打一套，然后跟着一个剑圣进行啊，风筝他一下啊，利用我们的红 buff 配合我们的 E 技能，他没有闪现的话，这波他已经死了，两个人头收下，完全没有任何问题。下一波双杀，这波就是这个小鱼人太大意了，他觉得有剑圣在旁边，可能啊，我跟两个打野两个人我就没有危险了，还是在塔下，但是完全低估了
妖姬这个英雄在前这个爆发能力以及他的灵活性啊，对吧，我可以直接突进你，然后我再回来完全越塔，完全没有任何问题。这个大家一定要千万注意一下，回家直接做出深渊的两个小配件也没有什么问题。我们继续说刚才第二套连招 W 过去 W 先手接 E 再接 Q。我之前说的六级以前啊，两种连招方式，第一个就是 QW， 第二个就是这个。这个连招方式优点就在于，我能够非常稳定的先手，因为出其不意嘛，对吧？很少有人会刻意的防备着你的直接 W 他的，所以说你直接 W 他，让 G 这个成功率非常高的。大家一定要注意的一点就是，一定要先手 E， 不要先手 Q。就 W， 你不要 W 过去 QE， 一定要 W 过去 E， 然后再接 Q。这一点有个技能小细节，就是这个 E 技能的二段伤害一样可以触发 KO 技能的印记，所以说这个伤害是完全一样的，大家不要那个觉得伤害会低。这一波我犯了一个非常严重的失误，就是我尝试想换血的时候，然后被他的 E 技能躲掉了 W， 并且还挨了一下塔的伤害，这一波我失误非常非常大。但是我没想到我的队友的失误比我更大，然后中上纷纷被双杀，这个整个局势瞬息就感觉非常难玩了起来。虽说非常难玩，虽说队友已经逆风，但是其实这个时候我内心深处还是有一点点窃喜的。这个大家可能不理解啊，主要是因为我现在玩游戏的心态跟大家已经不一样了。大家可能就觉得啊，赢才是最主要的，对吧？队友顺风我就高兴啊，队友逆风啊，我觉得就想慢攀人那种感觉。但是对我来说，赢得比赛已经不是第一位了，第一位是怎样才能打出一个好素材。就拿妖姬这个英雄来说，我打了几十把顺风素材，能打出来的也有一二十把了，对吧？但是逆风素材确实非常非常难打，所以说看到队友逆风我就会想，哎，这把是不是有机会了，对吧？是个逆风，感觉这个逆风素材好像有机会要做出来了。这个狮子狗感觉已经死了，象征用来帮他救一下吧，没有意义。这个就是逆风妖姬这个英雄就是个顺风英雄啊，你想打出一个逆风素材确实很难，但这把就有这个机会，所以说我会心里稍微窃喜一下。虽说心里会窃喜，但是该怎么玩我们还得怎么玩，对吧？还是要稳得住，还是要认认真真思考一下这场比赛怎么才能赢。想要赢这场比赛啊，目前来说我们面对这种情况是有两种方法啊。第一种方法就是我们继续，哎，这时候想强行搞我一波，走位躲到他一个大招。两种方法，第一种方法就是继续稳健对线，然后找机会去被动的杠格。什么叫被动的杠格？就是说我们就对线为主，然后看到敌方，对吧，有顺风啊，想要强行越塔搞了，我们再去，或者说血量很低了，我们再去支援。这个被动的杠格。还有一种是主动的杠格。第二种方法，主动的杠格的话就是买针眼，对吧，换扫描，然后找机会去主动的去干人。但是这种方法优点就在于我们可以帮队友缓解压力啊，缺点就在于我们自身肯定会丢兵，肯定会丢经验。这个所以说最终我考虑了一下，还是选择第一种方法，自身发育为主。这个也是我一贯以来打路人啊所选择的一种方法，主要是因为可能也对自身稍微比较自信一些，我觉得我能开始几场比赛啊，所以说我觉得还是这种保证自身发育，然后找机会去捡漏，去捡人头，然后最终开始几场比赛啊，这才是我想要的一个效果，一个节奏，所以说最终还选择第一套方法。而你们呢，可以根据自身的个人情况啊来决定到底采用哪种方法。好，我们继续说这个英雄。这个英雄刚才五级前的两套连招已经跟大家说完了，就这两套。但到六级之后，这个连招的顺序瞬间就变得更多了起来，因为有了一个大招。这个大招可以是有三种形态。在这里呢，还是要先稍微提一下，有一个小细节，这个大招的伤害跟你这个前面技能的伤害是没有关系的啊。什么意思？就是说，你看现在这一把，我主成了 W， 我 W 四级，我大招复制 W。对吧，复制 W 的伤害跟你这个升到四级的 W 是没有任何关系的，哪怕我 W 只有一级，我大招的伤害复制 W 的伤害还是那么多。所以说大家一定要注意这点，你不要以为，对吧，我主成 W， 我这个我的 R 就要复制 W， 对吧，我因为我的伤害高，但其实这是完全没有任何影响的，这个跟你的技能等级完全没有任何关系的。所以说还是要在合适的时候用合适的连招。我推荐的大爷的连招方式是还是有以下三种吧，三种方式你根据不同的情况来选择啊。第一种就是
伤害最高的方式。哎，我们先不着急说，先看这波狮子狗已经在后蹲了，这波有大招的。但是啊，我不太想强行去换血，为什么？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小鱼人前十分钟他走位一直都非常谨慎，不会被我们这样直接不断的 Q 不断 Q 的，但这一会儿他好像在引诱我们一样。大家一定要注意啊，虽说有队友在帮啊，还在不断的催我，但千万不要着急，这个 W 一定要牢牢的捏在手里啊！利用两个，可以看到果然有人蹲，我们这 W 逃跑，然后还是撞小圆大人，但不要紧，这个时候他已经交过E，直接被我们秒杀。后面还有一个啊，这个没有机会杀了。这个时候，哎，你看，开的大招剑圣也冲过来了，这就是什么概念？就是说，当我们最危险的时候是什么？最危险的时候就是当你心里犯杀意的时候，对吧？你想要去干人的时候，这个对你来说最危险的时候。刚才这个队友还在不断催我，对吧？你怎么不 W 他去耗血呀？你怎么不让他来搞你，然后引诱啊，对吧？你通过他的走位就能看出来，前十分钟一直很猥琐，突然之间啊，被你不断 Q， 被我连续 Q 了两到三次，他还不走，这明显就有问题啊，肯定有人在蹲。所以说这个 W 技能千万，这个位移技是我们保命技啊，千万要留着。好，这个哎，这个时候这个两个辅助又在这里干了起来，干了起来，我们过来支援一下。这个时候，但是有个剑圣在搞我，我们利用一个 W 的回身，然后躲避一波伤害，然后再找机会去帮助一下这个辅助逃生。然后这个辅助应该啊，辅助是逃命了，但是我也估计我也死了，一波一换一，这波对我而言啊不算特别亏吧，还稍微有一点点亏。但是如果说刚才我不上的话，这个辅助是必死的，所以说。也算是我做了个好事吧，对吧？这时候下路也死了，这个肯定是死了，不再管他了。继续说我们的连招方式啊，这个三种六级以后的三种连招方式，你要根据不同的情况来选择。第一种就是伤害最高的，就是刚才我打小鱼的那一套 ，Q R， 然后接 E 或者是接 W， 触发掉这个 R 的这个印记的伤害，这个是伤害最高的一套连招方式。然后除了这套方式之外，还有。这个方式通常是用来秒人的啊，对吧？就是说，尤其当伤害高之后，我们想要一瞬间打出最高输出，就采用这种 Q R E W 或者 Q R W E 啊，这是最高的方式。然后接下来这第二种方式，第二种方式就是复制 W 的，利用 W R 两段打出一个高额的 A O E 伤害，或者说是什么 W R， 然后。哎，这时候冲上去打一套，这小人非常高啊，还是有人蹲，这个剑圣就住在中路。不过不要紧，这波我们的队友非常多，先秒掉了一个，然后还有一个剑圣再说，这个人头拿下双杀。这波呢也是看到队友在周围了，所以说非常嚣张上去打了一套，因为我们的上单也在，幸好我们出了一个深渊还是比较可以的，拿了一条小龙没有问题。继续说我们的连招方式，第二条就是这个 R 技能复制 W， 利用两个技能打出高额的 AOE 伤害或者当做突进技来用。这个方式什么时候采用这种方式呢？就往往是对面血量比较低啊，比较残，一堆残血啊，需要我们去强势收割的时候，这个时候往往是采用这种高额的 AOE 方式啊，对面血量也很低啊，我两个技能他就死了，这个方式也比较科学。还有最后一种方式，就这个 R 技能复制 E， 这个呢就是用来风筝的啊，对吧？当一个人，对吧？比如说现在常见这种什么波比啊，还有这个上单的这个蛤蟆呀、啊，就是来救一下他，感觉他应该是已经死定了，我就不去管他，打一套，然后发现不行啊，直接跑了，应该没有机会。他想闪现搞我，但是我的 WCT 还比较快的，直接走了。打这种蛤蟆呀，这种还有这种什么波比啊，这种上单，他会追着你打的时候，我们往往采用这种控制力比较强的方式，给一个 E， 然后啊起到控制作用，等他还想再上来的时候，来利用这个 R 再进行一个持续性的控制啊。这两个锁链的控制时间非常长，然后期间呢可以配合 Q 或者 W 打伤害，这个呢就是一个控制为主的方式啊，三种不同的方式啊，需要你根据不同的情况来做出不同的选择。好，这个具体的情况还是等到了时候我们再一一告诉大家啊，为什么要选择这种方式。这两波啊，一波我是死掉，还有一波去支援上路，这两波让我的中塔掉了，这对我来说是一个不好的消息，但是也没有办法，毕竟是一个相对来说比较逆风的局，这个也只能这样了。这样的话，我们收完这一波兵之后，然后去找机会去排排眼，准备搞点事情啊。先看看拿个蓝，拿个蓝之后，然后再找机会看看有没有机会去搞一下别的路。这时候狮子狗已经直接去下路，好像开大招了，开大招，
哎，这个 EZ 这应该有眼，有眼的话帮我打了一下也算是好事吧。然后看看下午是个什么情况，好像打得非常激烈的样子，打了半天没有产生人头，没有产生人头。这时候我们看到一个蛤蟆已经来了，赶快给队友打标记，然后找机会去帮助支援一下队友，别让这个蛤蟆搞事啊。好，给上一个 E 技能，这个蛤蟆也是逼退了。然后我们继续回到线上，这个小鱼人也在，跟队友打标记啊，这波千万不能打。对面上单在，我们的上单不在，回到线上去收一波兵就行了。因为我现在这个中路一塔没有了之后啊，对我来说有好处也有坏处。好处就在于我可以游走了，为什么？因为我不用再被这个一塔所束缚了，对吧？我把这波线推过去之后，中路这个线比较长，这波线想要再推到我们二塔需要很长的一段时间，这段时间我可以从容的去这个去游走支援。但不好的消息就是对我来说非常非常危险啊，因为中路这一塔没有之后，这个视对我的保护能力就没有了，视野会非常弱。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能随时遇到危险，所以这个时候呢也是一个机会，也是个考验啊，我们一定要找机会注意一下。还有这把我发现这个对面这个打野也好，这个辅助也好，总往中路跑，就把中路当做核心来保，这个没有办法，导致我没有很好的机会去强势击杀他。其实很多次他被我耗到残血，但是也没有办法。这时候看一看这个，先做做视野，排一排眼，然后继续我们保证一下中路的发育。这时候，时间来到16分钟啊，整个所有的全员都开始动起来了。因为这个时间的话，就是稍微有些装备的啊，等级也到11级以后了。这个时候大家都想搞点事情啊，这个不再满足于仅仅对线了，想要这个时候是非常关键的一个时期。我们继续找机会去搞事啊，这个上路就不用去管他了。一个这个厄加特这个英雄很少见，或者几乎没见过了，跟一个蛤蟆想两个人输出很低，想强行杠他也简单。这个时候我们稍微注意一下，我们排了个眼，我们看到这个狮子狗已经往下了，所以说我们拍了脸之后马上就往中路线上走，为的是什么？为了就是给对面下了一个感觉啊，好像我已经不在了啊，已经安全了，但是其实我们的狮子还在，这个就是一个心理作用。这波下路然后马上就再去下路支援，下路果然已经打出了打开了局面，但是这个时候对面伤又传送过来了，我们不得不再来一次保护一下啊，拿下一波双杀，这波应该还是有机会救下这个狮子狗的。给上一个 E 技能啊，没有问题。刚才那波的话，对吧？我们排完眼，你不要看啊、哦，我们的狮子狗已经来了，对吧？然后我们去跟大家配合一下，去强行击杀，对吧？这种时候你刚排完眼，对面一定会非常谨慎的。所以说，我们一定要从别人的角度想，从对方的角度想，对吧？当他看到我排完眼，然后去中路之后，他心里会有安全感，有哎，这波就。就是我刚才说的一塔掉了之后这个视野问题啊，没有视野我就不知道他小鱼可以在这么深的位置来蹲我们啊，这一波就太亏了太亏了。下路虽说我一波完美的意识上的助攻，但是没有实际的效果，刚这又死了一次，这个前期拿了七个人头就完全打不出来那种感觉啊，就是因为这个小鱼人这个英雄实在是太烦了啊，这个还有人一直在蹲又杀不掉，对吧？我们只能找机会通过团战来这个发挥一下我们的更多的作用啊。好，这波团战打的也是非常激烈，可惜我们现在少个人，我们现在是3v4，果然啊又被杀了一个，现在变成了一个2v4。2v4的情况下，他们四个人还都是这么肉，好像无法再行击杀的时候，我已经到了，看有没有机会留下一个人。然后留下一个人之后，我们其实能应该留不下了，留不下的话也一切休提，我们没办法了，只能继续。哎，这时候好像小龙时间快好了，队友在打标记，我们去收这个小龙还是没问题的，对面选的都比较残，然后还是做做视野排排眼。这个时候其实啊，心里还是有点点不开心的、啊、这个前期这么大优势打成这样，也就是因为局面，虽说我个人优势，但是局面比较弱势。如果说这把我对的中单不是一个小鱼人，是一个别的英雄，我能把我的优势滚起雪球，能单杀他的话，对我来说就很好打。但小鱼这个英雄确实难杀，他只要不想死，那你他就不会被你杀，对吧？他想干你，他想搞你的时候，那就说明有人来了。这时候啊，这个狮子狗来直接强行
闪现交了，我们就不去抢他人头了啊！可怜他一下，这个狮子狗也是没有拿到什么人头，好像就拿到过一个人头吧。又交闪现，这个人头其实我完全有机会去抢的，但是想了想，还是让给他了，对吧？就让就让了。然后我们三个人看看有没有机会在对面中路死了之后拿下中路的一塔，看看应该拿下还是没问题的。对面这个阵容其实很有问题，我们阵容也很有问题。狮子狗加妖姬加厄加特，这个打团其实很难打的，因为全是这种脆皮远程，没有一个人敢上去能够吸收伤害的。但对面也很有问题，对面全近战，那没有远程，这很容易被分量被秀，所以说这双方阵容都比较难打他，所以说这个对我们来说还算是一个好消息。如果对面阵容是一个非常完美的阵容，那这一把我感觉就已经危险了，因为我们阵容的打团起来实在太弱。这个呢还是有一定机会的，先清完这波野，然后钱终于够杀肉了，够了杀肉之后终于可以肆无忌惮的冲上前去，我去打一个先手，打一个输出，去找这位秒人，或者是把一个人打残血，这个也是杀戮的一个质变装。很多时候也是看分阵容吧，这把因为对面阵容输出不是很高，但是控制还比较多的，有泰坦，有小鱼人，然后有蛤蟆，所以说还是需要一个杀戮的。如果说对面是一个没有什么控制的阵容，对吧，你很容易能秀的，那我可能就会选择直接出这个帽子了。这把出了杀戮之后终于不用再惧怕这个小鱼人了，我们就可以肆无忌惮的去搞一搞事情。这个时候拿了杀戮，然后还是买一个针眼，准备在大龙周围做做视野，然后找到机会先插上一个针眼。这时候对面的人好像在下路，上路是一个蛤蟆跟一个狮子狗，这两个人肯定擦不出什么火花，但是这时候小鱼人去了，小鱼人去了之后我们赶快上来看看，应该还是要强行搞。这个时候我们要找机会先搞这个小鱼人，给他一个E，E动之后直接冲上来打一套技能，然后再逃回来，然后再等等技能 CD 啊。这个狮子狗还想上，然后被蛤蟆吞掉小鱼人，救了小鱼人一条狗命，然后我们冲上前去，然后近身一个 QE， 非常精准的技能射到他之后，给他一个杀戮躲一下技能伤害，然后等一下WCWCD 过来之后，我现在身上啊，这个真爱啊，对吧 ？ADC 直接一个闪现帮我躲了技能，然后给上一个 E 技能，然后再跟上一个 R 复制一个技能，打出一个完美的控制，秀翻了他。这波团战啊，可以看到我的连招方式的选择，一开始打小鱼人之后，因为小鱼人是交 E 过强的，所以说在我们交完 E 之后，我直接 W 上去 QR 打了一套，再利用 E 触发了R 的这个印记的伤害，这一套就是完美的打出所有伤害的技能，这条技能直接把小人打残血，所以说打残血之后啊，他就不敢再去继续去追这个狮子，非常重要。这第一套技能，第二条技能就是在我们打蛤蟆的时候，打蛤蟆这个英雄，因为你即使全技能交上去你也打不残他啊，不如就风筝他，风筝他就是利用这个 E 技能的锁链的控制，再配合 R 复制 E 的这个锁链的控制，两套控制下来，对吧，配合着我和 ADC 的输出，就轻轻松松把他给风筝死，这就是技能的选择的问题，对吧。这时候小人来搞我，现在身上有 W 有 R， 应该跑路没有问题啊，走了，他也交易，然后他这个样子应该是有大招，直接闪现躲掉大招，躲掉大招之后我们直接回城。这波虽然没有打到大龙，但是也是赢得了一场团战啊，可以说零换五吧，好像是，也就是得益于我们的出色发挥啊，这个上路和中上两个核心的人物都被我们通通杀死，剩下都是些一批酱油，不足为虑。好，我们现在终于是在24分钟的时候人头上取得了第一次的优势啊，这个局面可稍微向我们的倾斜了一些。对，但是这个时候我们还要面临第二个非常关键的问题，就是说这个团战该怎么打。这个时候这个剑圣冲了上来，但是我们不管，直接先一套技能先把这个小鱼人打残，同样的方式收到这个剑圣之后，然后继续往前走，准备第二套技能，然后先有个 E， 先 E 到一个蛤蟆，然后看看有没有机会搞一下前面的人。现在我们身上还有个 W， 但是前面这两个人还是比较猥琐的，先收到这个蛤蟆之后，然后推一下这个中塔。刚才这波团战大家啊一定要注意一下这个技，这个时候看看好像有机会先给上一套 QR， 但是这个他身上是不是有影魔刀啊，我没注意啊。按理来说刚才那个他应该是出影魔刀啊，果然出了影魔刀，他刚才那个技能一个 QR 应该是秒掉的，但他出了一个影魔刀，不过不要紧。这波其实我完全不能理解了，这波其实我们
人几乎都满血。如果说一开始所有人一块抱团推掉这个高丽塔的话，我觉得是完全有机会的，对面只差两个人，但是他们好像要走，有点怂，那就不去管他，在这阴影看有没有机会收到这一个 EZ。这个 EZ 现在我们现在身上 WR 都有，往前走啊，他直接交了 E， 交了 E， 他交了 E 啊，这个 Q 就暴露了他的位置啊，暴露他位置之后，我们冲了他死定了。刚才这个位置，其实我还以为他 E 过墙了 ，E 到那个野怪那去了呢 ，A 一下蹭一下助攻，不在抢烟头了。没想到他一个 Q 暴露自己位置，也就死掉了。说回前面一波，对吧？那团战开始的那一波，一开始剑圣冲了上来，剑圣先手，我们是交了个 E， 但这个 E 一空了，对吧？剑圣呢，但是说小鱼人是第二手切入，这两个人切入，我们没有去管这个剑圣，去第一时间趁小鱼人被厄加特压制的时间，又是一道全技能输出打到小鱼人身上，直接把他打成一丝血，然后秒掉他。赢得了这场比赛啊，这个一个 E， 然后困住之后给上一个 R， 然后再困，最后一个二段的、R 伤害收到他。为什么？就是因为剑圣这个英雄，他不是个爆发型英雄，他面对我们的血量都几乎满了的人，他很难有所作为的，他需要二手切入，对吧？才有威慑力。而对我们威胁最大的反向就是小鱼人，小鱼人你不把他打成残血，他直接上来就秒你一个人，然后再走掉，哇，很烦。所以说，这个一定要选好，优先选好你的输出的人，这把就是小鱼人。好，刚才那波团战结束之后，我们的优势已经更大了，回家输出。我们的这个三件套啊，深渊加鬼书加沙漏，这三件装备是几乎必出的三件装备，还有包括一个减 CD 鞋，这四件装备是必出的，剩下的装备一般来说是选择帽子，然后炉灯的回声这两件装备，然后后期可以考虑把深渊给换成法尘棒啊，或者说如果对面魔抗实在很多，可以不出炉灯的回声啊，直接先出个法尘棒，然后再出帽子，也都可以的。基本的出装六件神装啊，就是这么一个概念。这个时候我们现在已经取得了足够多的优势，是时候考虑怎么样才能破掉一路高地啊，这样才能心里比较踏实比较稳。这个时候有两种方式，一种是大龙逼团，但是这种方式对我们不合适，因为这把我们没有一个能扛得了大龙伤害的，还是必须找就是推塔，强行推塔。强行推塔的话，他们三个去了外塔，但是这个时候狮子狗去了下路，他去搞这个剑圣去了吧，应该是。那我们可以把上路这个一塔推掉，但不敢再推二塔了，就是因为这个，因为狮子狗不在，我们强、打成一波四 v 五的话不一定能赢，所以说还是选择回城比较稳妥。破掉了一个上路一塔之后，中路还是找机会进行五人团嘛，对吧？这个时候这个恶家说也对啊，这个时候千万不能单，因为我们没有人带 TP， 这时候死了的话，一波死的话肯定要掉大龙的啊，这个前期的优势就全部白费了。这个时候离成功最近的时候，千万不能轻松大意，一定还是要老老实实的跟队友一起抱团，然后去输出，做我们应该做的事就行了。这把没有太多的那种爆炸输出，对吧？爆炸单杀，大家想看那些的话，这场视频是一个三十多分钟啊，结束之后我会再放一场顺风的视频，但那个视频大家看看乐呵乐呵就行了，我就不再多做一些解说了，因为我觉得顺风啊实在没什么好解说的，你也没什么需要注意的，直接一套精打上就死了，一套精打上就死了，也就看爽快爽快，没啥意思啊，对吧？大家可以看一看啊，看一看怎么在顺风的时候秀穿所有人啊，对吧？1v3 1v4 啊，都是经常的事，对，这个你们自行领会吧，自行领会吧，对吧？这时候直接过来打一套剑圣，这也是个意识的一套，但是这个剑圣好像有点肉啊，没杀掉，然后一个 Q， 哎呦，我要投诉这个泰坦模型太大了，竟然让我 Q 歪了，这不公平，他这个小模型我就直接 Q 到剑圣身上，说不定就 Q 死了。然后啊，这个时候我们狮子狗还是被小猿逮到了，这就是被对面抓住的机会。但是虽然被对面抓住的机会，但是我们还是有一定的机会的，一个 E 但被泰坦直接闪现躲掉，但是不要紧，这个时候我们注意一下我们的输出的人，这个时候来了个剑圣，来个剑圣先打一个技能，然后他直接跑了之后，我们就先输出蛤蟆，蛤蟆死了之后，然后我们就开始推塔就行了。这时候恶家他立马当心，好像要强行冲的样子，但是好像没有什么效果，这个时候继续破掉这一路。这个呢就是对面阵容就存在一定的问题啊，就是说对面是个全进战啊，全进战的话，小鱼人虽说杀了一个人，但自身残了，已经没有再战之力了，剩下一堆进战想要切入我们，
他不可能所有人同时集火一个人，他不是远程，他要是无远程，那能同时集火，那武器量不能同时集火，这样的话我们就谁上来我们就搞谁，这个人肯定承受不住我们的输出，直接跑了，跑一个又来一个啊，在这个继续打，对吧？就这样把五个人通通打死或者打残，然后破了一路高地，破了一路高地之后，那就轻松很多了。这场比赛，只需要拿大龙啊，就无限的等兵线，或者说是推边路啊，等中路兵线，就很简单的就能赢得这场比赛啊。但是还是需要一个决定性的团战胜利，才能够最终获得这场比赛的胜利啊。那还是推推线，然后因为我们现在快到16级了，所以说我想等到16级。然后能有一个非常非常厉害的打团，但是这个时候看看中路好像要搞的样子，因为可以看到对面的人的啊都从小地方暴露出来了，说明狮子已经开大了。狮子开大的情况下要搞的话，所以我们没有到16级，但是也没有办法，就是赶快过来看看这波该怎么打。狮子狗率先冲上去打了一套，但是发现对面应该人没有齐，所以说、还是过来先贴这个小云，小云先交了一个 E， 我们直接一套进行给到小鱼人控制他，他交了一个杀手，交杀手不要紧，但是我们稍微迂回一下，我们现在往回 W， 然后一套技能打到这个剑圣，然后还有一个小鱼人，然后小鱼人受到之后，最后一个蛤蟆，我觉得蛤蟆完全是非常，也是非怎么说呢，也是被风筝的没有办法。这个受到他之后，这个狮子狗还继续往前冲，然后我们看看啊，这波应该是守不住了。好啊，整场比赛应该就到这里就要结束了。他这个剑圣还想秀我，这时候我们身上有杀手秀他一下，然后 QW 过去给上一个杀手啊，他原地等死。这个死了之后，好啊，这场比赛到这里就要结束了。剩下的呢还有一些，对吧？这个顺风局我就不再解说了，大家自己看一看。好，我们就准备猴年再见了。最后再说一句，大家新年快乐，我们下期视频见。
点的路呢？接下来干嘛？真难得呀。你很狡猾，不是吗？外表可是具有欺骗性的。
骗你吗？接下来干嘛？
看到我，接下来干嘛？我会骗你吗？只不过是镜花水月。
接下来干嘛？耐心点，召唤师。我会骗你吗？